越南对15开始开放电子签证，台湾民众若准备去越南，就唔免搁再申请这入境许可咯。签证的费用也对4000降低到750，旅游业者也认为讲应该会当加2-3成的旅客。疫情了后抢观光财，越南15开放电子签证，成做亚太地区第7个开放台湾电子签证的国家。未来民众去越南，要搁申请入境许可函。 签证的费用嘛，为原本的4000块左右，降到25块的美金，差不多台票750块。我方对此表示欢迎。之后国人入境越南将不需要再申请入境许可函，仅需办理电子签证即可。签证费上面呢，马上可以这个降到大概工本费25块美金那而且它的工作天数呢，也从原来的大概2周缩短到3天左右。我想这起码可以增加2-3成的一个这个旅客到越南旅游。越南开放电子签证，缩短时间甲费用，对旅客来讲是真好的消息。旅游业者对未来台湾旅客去越南旅游市场是真乐观。其实台湾甲越南2个贸易嘛真密切。以2021年的数据来看，双边贸易的金额有甲201亿的美金，是台湾第9大贸易谈判。台湾对越南出口的金额有甲139亿6800万的美金，主要是电机设备甲零件、塑胶制品甲钢铁等等。也若进口贸易的方面，金额嘛有甲61亿3000万的美金，品项是电机设备甲零件，也有机器、机械用具等等。那最近这10年，各国的厂商因为美国跟中国有贸易摩擦，慢慢都希望在中国大陆的厂能够有一些转移到越南去。转移的金额来看的话，它是全世界最大的生产基地移转国。专家表示，越南吸收的产业不是高科技尔，嘛包括传统产业。其实台湾甲越南的合作，已经为早期单纯的投资进步到加工生产，甚至是最近的商务观光，产值是愈来愈悬。记者综合报道。